常常通常这个位置会开始不舒服先是吗？这个是因为5到6年的这个 accident。对，整栋车这样翻下去嘛。有翻啊车。翻倒下去嘛。一整两边都是麻痹的。全部麻烦。10个手指。也是。全部都麻了。到现在。然后这个腰我们很好。睡觉来到我的左手这边来，睡下去左手，很好。会痛吗？会。怎样的情况呢？你这一次？比上一次好很多。我以前要站起来还要这样，要这样站，现在。现在就不需要了。不需要。